多謝主席，各位同事。多年嚟，絡繹不絕嘅旅遊巴，經過高原街接送旅遊遊客往返大三巴，對附近嘅居民係造成滋擾，同時咧又對周邊嘅道路環境咧形成嚴重嘅呢個交通嘅壓力。坊間一路希望相關嘅問題能夠得到妥善嘅解決。去年交通局表示，預計喺2016年推出高原街交通整改嘅方案，計劃係用旅遊巴先喺高原街呢度落客，上客咧就喺連勝街同埋塔石廣場下層嘅停車場。2016年咧就快過去，但係相關計劃到今日咧無影無蹤。早前當局係表示會持續同相關嘅政府部門、居民同埋業界溝通，尋求更好理順旅遊巴停泊嘅方案，但係冇公布具體嘅時間表，居民咧唔知要等到幾時。區內嘅唔少居民係希望禁止旅遊巴駛入大三巴一帶，旅客喺塔石廣場地下停車場落車之後，步行前往大三巴牌坊，順便遊覽望德堂等景點，而旅遊業界係持唔同嘅意見。他們覺得澳門是有1800多名的導遊，而且呢是有1000多間旅行社呢是接內地的團，無論是步行到大三巴，抑或呢是分散旅客去不同的地區，在協調以及實際操作上面都存在難度。現在不同的意見如何能夠協調磨合，好考當局的智慧，希望當局盡快拿出一個可行性的方案，分階段來試行。禁止旅遊巴駛入大三巴一帶的建議是值得嘗試，但是呢要首要做好的是協調工作和增加旅遊配套的措施。因此本人建議，第一是增加塔石地下停車場的旅巴的泊位。現在塔石地下停車場呢是有28個泊車位，但是這個是指旅遊巴的泊車位，但繁忙時段呢是有100架的旅遊巴同時是停泊，車位是嚴重不足。當局必須是繼續增加旅遊巴的泊位，並且協調旅遊業界分流旅遊巴前往的時段。第二是要增加旅遊配套的措施，要令遊客樂意步行到大三巴以及附近的景點，必須是優化整個四圍景點以及旅遊片區的步行環境，加強步行配套設施以及安全的措施，活化沿途的營商環境。第三，加強交通局、治安警察局、旅遊局、公務局等部門之間的協調和協作，共同做好大三巴交通整治的規劃。多謝。